顺便带一个人，从来没来过 Costco。美国的量贩店嘛，袋子都会比较大，量都会比较大，巨大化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超爽的，从 Costco 出来就买这个，这是重点，重点这个。换等级的鸟小孩，他每个人脸都很爽，你看，爽的，看什么肤黑的，黑的，那超爽的，舒快，丢丢的，丢的哥。准备去烤肉了，太失望了，再陪啊，没关系。所以你宝贝应该变高了。对啊。介绍一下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我们去 Costco 换等级的美国牛小孩，服务的吃起来应该会升